祝你生日快乐！大家好，我是主。您想要追剧、聊剧、懂剧、三愿望一次达成的话，可以订阅我的频道。我用剧评解析带给你更多情感上的知识。不过呢，今天要聊的是一部电影，我的频道上有做《失速列车》的解析。过去呢，我有做《橄榄半岛》的预告解析。虽然很少做电影解析啊，但我对于《失速列车》是非常的喜爱的，也让我非常的期待《橄榄半岛》。看了前面几场戏后，我有点忍不住皱眉头，也发觉在上映后大家的评价都很两极。所以呢，今天想要聊聊为什么《橄榄半岛》对于《失速列车》粉丝而言出现了两极的评价吧。本来我是想要做解析啊，但对于只看过一遍电影的我来说有点太困难了。所以呢，我会依循电影的主旨、角色刻画深度、反派的形塑，稍微解析一下两部电影的差异。当然，这支影片也会有剧透部分，不介意的观众可以继续听下去哦。大家还记得《失速列车》的主角们是谁吗？一对父女、一对夫妻、一对姐妹、一对学生情侣和流浪汉。反派则为一心想活下去的千里马营运长。明显的阶级讽刺以及深厚的情感羁绊，才点燃了活着的重要性。作为续集的《橄榄半岛》，以军人主角带自己的姐姐一家人离开母国，却在路途上失去了自己的姐姐与侄子，与他有血缘的家人全都受难了。只留存一个姐夫。作为主角群，事实上他比失速列车少了很多，即便多了俊儿一家人，也不及失速列车的主角群多，但却明显少了一些温度。以主题来说，结局时俊儿说他待世界其实也不差，可以知道这部电影的中心主旨是家人在哪，哪里都不会是地狱。以这样的主题呢，去看主角失去家人和感情有点破裂的姐夫一起生活在香港，这样对主角来说，其实就和生活在地狱没有什么差别。他们甚至不被承认是难民，这代表着什么呢？代表着他们的生活没有人照顾，没有政策带领他们走上新的生活，又因为病毒导致他们被在地人歧视。失去国家、家园、家人，照理来说应该可以勾起观众对主角的同情心，但前面情节很快的就进入了反国的情节，观众还没熟悉主角，主角也没有向观众展现太多，就要返回半岛了。只是我们对主角的行为动机甚至不太明确，他虽然有表现出对姐夫的强烈保护欲，但我们却看不出来姐夫对主角来说到底有多重要。在经历一番风雨后的梦境，却是直接被愧疚感掩盖。连姐夫的镜头都没有，很多情感面的呈现大多由俊儿一家包办了，主角却反而被虚化。我不禁想，也许故事的主角由金敏，也就是俊儿的妈来担当，会不会更能够让人理解到生活在哪里都无所谓，有家人在的地方都不是地狱这个主题呢？在失速列车上，在起初有刻意花一些篇幅让观众理解这个不称职的爸爸对女儿是心有余力而力不足，为了扛起一家之主的责任，他无法兼顾太多家人的义务。但我们知道他其实很在乎他的女儿，即便他是自私的，他也对女儿全心全意。但我们知道半岛的主角失去了至亲，和他关系比较尴尬的姐夫也没能和他有太深的感情展现。虽然就是因为他们这么尴尬的关系，才会凸显出在紧要关头的牺牲更加可贵，但很大的问题是，我对于主角的情感受真的不是很深诶。这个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呢？我后来就思考了一下，失速列车虽然节奏也很快速，但非常的懂得把握小细节，要让观众入戏，最容易的方式就是从生活化的细节入手，例如老妇人那对姐妹。姐姐当时呢是把食物给妹妹吃，妹妹不愿意吃，面对妹妹有些刻薄的言语，姐姐也没有生气。这情节很短，可是渲染力却很强。在例如怀孕的陈景上了厕所，她的丈夫也是在门外守着，三言两语再搭上这个小细节，就能看出来两人的情感深厚。所以呢，我在半岛上面其实没有看到这么多的细节，所以对于主角的为人和他姐夫的情感是没办法理解的。我不知道大家进电影院的时候期待看到一部什么样的电影，但《失速列车》对我来说就是一部能够透过小细节把人物形塑起来，再利用人物间的羁绊形成强大的关系网，而且所有人都战战兢兢的想要活下去，因为他们有想要保护的人。我进电影院看丧尸片呢，想要得到的就是活着的感觉，毕竟丧尸片呢怎么翻脚，它还是有一套的公式。但《失速列车》呢，让人进了电影院就痛哭流涕，出来又觉得活着真好。这样讲会太夸张吗？
至少我看当时的情况是蛮热门、蛮有这样倾向的啦。当然，半岛也还是有成功形塑出俊儿一家。我看完电影后，我深刻记得俊儿疯狂飙车的帅度，在车戏上的镜头真的是让人看得很过瘾。追逐戏呢，非常的突破我的期待，甚至没有浪费前面的伏笔，是整部电影智商最在线的时候，我都忍不住猜导演是不是一门心思都往这里面扑过去了。镜头非常的精彩，然后智商也很在线，所以其实段段戏真的是看起来很舒服。可惜我觉得是其他方面有些稍微的不够力啦。好，那就进入下一个主题，反派形塑。聊到反派形塑，其实捉迷藏这个设定对我来说不算新鲜，因为我之前有在吸血鬼凡赫辛这一个影集中看到，他们也是让人们互相残杀，然后直播给有钱人看。但我想捉迷藏是为了凸显出人们生活已经陷入了绝望，无论是活在网子外的631部队，还是网子内被抓起来的俘虏，现在活着和死去到底有什么差别呢？以我对韩国历史的认知，韩国人对民族的责任感是非常强的，就连当兵都要当3年。所以导演用军人这个身份去说明当时的政府失能、生活停摆，曾经引以为荣的使命感也会消失，不再拥有家人、梦想、荣誉的日子，无论是谁都不想活在这样的地狱里。那这次的橄榄半岛上面的反派，好像比第1集多了很多篇幅，但复杂的关系反而让观众看得一头雾水。第1集的千里马营运长一个劲的想要活下去，最后还呈现出他是为了回家见母亲。原来啊，他也是有想保护的人，让观众理解到角色背后的动机是很重要的事情。但这次黄宗士作为反派，只有疯狂。他的行为不是为了活着，而是为了乐趣。一个好的反派其实是需要和主角有着同样的目的，但以截然不同的方式去达成，两者间的对抗才能展现出主角的魅力。就以失速列车来说好了，主角却为了活着，好好的活着，不惜冒着危险拯救他人，但反派却是为了活着，不管他人死活。他们的目的一样，却让观众对主角们钦佩感动，佩服他们的勇气。回到我们的半岛，黄宗士他本身就只有疯狂，甚至连坐船的事情他都不知道。另外一位大卫，他想要离开半岛，和主角群呢有相同的目的，但这两方采取的方式却是一样的。他们排斥彼此，并没有让观众对他们哪一方特别的厌恶或喜欢。缅金一家的优势是因为他们是家人，有深厚的情感，很容易让观众理解同情。如果认真说，我觉得大卫也没有真的让人厌恶自己的地方，顶多他就是为了离开半岛抛弃其他人，和主角当初做的事情是一样的。当初他带着家人抛下缅金一家搭船离开，所以结局时让主角转变了，让他不再为了活下去而抛弃任何人。可惜就是主角的形塑层面太少，让最后的营救显得有点不够冲击。失速列车的主角转变之所以感人，是因为我们看过他多么自私，才能理解之后的牺牲以及冒险对于这个角色而言有多么的不容易。但在半岛上，主角似乎没有为了活下去展现出过于自私的一面，或是他有多爱惜自己的生命，所以没办法凸显出最后他冒着危险去拯救这件事情的震撼，所以也还蛮可惜的。至于缅金和大卫为什么不能合作呢？我想缅金和大卫之间可能真的发生过什么事情。缅金一家会离开631部队，也许是因为大卫对女性的欲望。从他们水火不容，再到导演刻意拍了大卫紧贴女性海报来看，似乎有这样的引导。但无论如何，我觉得很难到达失速列车那样让我们全心全意投入主角群的阵营。大家可能也有听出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同情心。观众在看电影的同时，其实就是在和主角们培养感情。但是这部电影《橄榄半岛》很难让我去完整的理解到这个角色，完整的去投入他们的阵营。但是失速列车呢，他们是把细节都展现出来，让人们理解他们的感情，让观众理解之后，希望他活下去。但《橄榄半岛》真的不好看吗？我不觉得啦，但可能没办法抱着跟失速列车一样的高度去期待它。在暑假这个档期，我觉得还是蛮适合去体验一下的。撇去情感戏，其他表现是真的蛮精彩的。如果它不被称为续作，可能也不会有这么多感叹声音出现。橄榄半岛和失速列车之所以有这样的差异，我觉得是因为
导演在写这个剧本的时候就已经刻意去选择主要呈现事物。能够写出《失速列车》的导演，不太可能不明白《半岛》和《列车》这两部之间的差异。导演可能就是不想要去截取列车会成功的要素去挑战续集，他花了很多心力去形塑4年后的韩半岛，把重心刻意放在了大环境上，刻意用不用担心未来的国家这个标语去讽刺政府的失能，刻意用军人的身份去刻画这个自私自利的世界，甚至把韩半岛被孤立、被放弃的境地呈现出来，表达出一个失去希望的人们也只能把生命当成游戏的一个环境。失速列车的课题在于自私与牺牲，感染半岛的课题就是为什么活着。军人不再有需要保护的国家，所以疯狂。敏晶和爷爷想要给孩子更好的环境，但对孩子而言，有家人的陪伴其实就已经足够了。而对主角而言，因为姐姐的离开，他的生活犹如一滩烂泥，在被歧视的土地上早已失去活着的意义。他回到故乡，不是不怕死，而是不知道为什么活着。结局让他去拯救敏晶，让他有一次机会去拯救自己，找到活下去的意义。虽然呢，这样讲出来好像很感动，但不知道为什么在看电影的时候，我就是没办法为之动容。我知道导演想表达什么，我知道导演想呈现什么样的效果，但我的心没有跟着他的情节走上去。我觉得这是在形塑的部分上有些可惜的地方。总之呢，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对于2部电影的看法，尤其等未来平台上上架这一部电影，我会再看看有没有可能去做解析。如果你还蛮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可以帮我按个 like， 可以订阅这频道哦。我频道呢主要是在做戏剧的评论以及解析啦，所以如果你有对这方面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订阅一下。好，今天影片就到这里，拜拜。因为版权的关系，所以可能这支影片也不会放太多的图片或是片段。我的 IG 也会分享新剧介绍、语录、彩蛋、剧情解析的小小懒人包哦。喜欢这类戏剧贴文的观众，欢迎追踪我的 IG， 可以打开 IG 名牌直接扫描哦，或是搜寻祖宁。我也会分享我的生活，希望能和大家有更多的互动，快来追踪。